啊，大家好，我是靠马医生，大马发一下啊，灵感突然爆出来，砰，灵感突然砰爆出来了，对不对？你听台湾人说 OK 啊，女孩说 OK，他是我哥哥，他是我哥哥。那老外国人一听 What？Girl，他一听他以为是女孩，对不对？他是我哥哥，对不对？这是台湾的发音嘛，对不对？那像中国人呢？中国人说法是这样的，OK？他是我哥哥。那老外听起来还觉得，哥哥听起来还没那么像，对不对？他是我哥哥，OK？如果是英语呢？英语怎么说呢？OK，很简单，就 He's my brother，OK？很少会说 He's my elder brother，除非你问 elder 或 younger。OK，那对方才会回答哦，He's my elder brother，就是哥哥，He's my elder brother。不然一般的情况下就说 He's my brother，He's my brother。女孩姐妹也是，She's my sister。OK，你说 younger or elder or older 都可以啊。就说啊，older sister，或者是 big sister，给姐姐。OK。Younger sister，妹妹，不然的话，他们直接说 "She's my sister, she's my brother." 哎，所以说所以以后不要这么轻易就跟老外说 "OK"。他是我哥哥，他是我哥哥，不要了 "OK"，把那个口音转过来 "OK"，说他是我哥哥，他是我哥哥。OK，如果你会讲英语的话，你就直接说 OK，He's my brother，He's my brother，He's my brother。哎，突发奇想的的一个 idea 了，OK 好了，这一周就分享到这了。如果觉得还可以的话，请给我加关注，加关注，加关注。OK，主要是一键三连。哎，毕竟翻译的活不容易。谢谢大家收看，我是大马翻译仔，Grazie，Terima kasih，谢谢。